我怕是养了一只假猫。今天早上我正在洗脸，小西米突然跑了过来，还一直盯着什么东西看。我以为它肚子饿了，就去给它拿了罐罐。没想到它不但不吃，还又跑到了洗手间。接下来我就看到了这一幕。小西蜜，你在干嘛？我这才意识到，原来它也想洗脸。来吧，就你事儿多。乖，别动。给它洗完脸以后，果然。看它吃得正香，我就准备去喝杯热水，结果小西米又跑了过来。我的宝，你又要干嘛？